女人第一次去闺蜜家做客，竟衣衫不整的惨死在湖边。更奇怪的是，警方死者体内发现体液却没有侵犯痕迹。生前有过性交，但是生殖器没有撕裂伤，所以没法判断是否是性侵。正当案件一筹莫展时，警察查看了死者的电脑，竟瞬间找到了破案关键。而事情还要从不久前说起。这天，大爷在河边晨练，突然发现石凳旁躺着一个睡着的女人，大爷便好奇上前查看，发现女人脸色煞白，早已冻僵在河边。大爷直接被吓成了孙子，在原地大叫起来。很快，孟队就接到报案，立马带队赶到河边。通过民警介绍，报案的大爷就在附近居住，所以他是第一个发现尸体的人。孟队简单了解，就跑去尸体旁查看，发现一个明显的男性足迹后，孟队就扒开女人的貂皮大衣，想要看看身体上有没有外伤。可奇怪的是，女人身上并没有明显的伤口，尸体无外伤，没有拖拽的痕迹。随后，孟队发现尸体旁还有一个女人的名贵皮包，便交由河川查看。紧接着，孟队站起身观察四周，因为案发现场位于马路旁，来往的车辆比较多，所以排除了抛尸的可能。毕竟没有一个罪犯会把尸体抛在如此明显的地方。将尸体装进袋后，孟队就赶回警局，让法医对其尸检。很快，法医就有了尸检结果，得知死者是名35岁的女性，死亡时间是在昨天晚上11点到12点之间。而女人的胃内容物含有一种烈性的安眠药，一般人根本用不上。因为尸体没有其他外伤，所以法医怀疑很可能是自杀。但奇怪的是，女人脖梗处有一条奇怪的勒痕，很像是拉扯项链造成的。像不像项链？看来死者是被人劫财了。还有劫色。死者的阴道分泌物中检出精子，此前有过性行为，正在做阴道分泌物的 DNA， 结果很快就会出来。孟队了解后，正要出门时，突然闻到一股香水味，刚想调侃法医上班还喷香水，是不是谈恋爱了？法医立马反驳道，自己从来不用香水。而孟队闻到的香水味，则是女士身上的，并且这是一种名为鸦片的香水，对男人极具诱惑力。鸦片是一种法国名贵的香水，含有胡椒成分，味道可以维持很长时间。都这么长时间了，这尸体上的味儿还没有散，可见他当时是喷了很大的量。这种香水有个最显著的特征，就是诱惑。随后，孟队便通知家属赶到警局认领尸体。老母亲看到女儿的尸体，差点哭晕过去。毕竟白发人送黑发人，简直是世界上最大的悲剧了。吴桐看到这个场面，赶忙安抚老人家的情绪。从老人嘴里得知，死者是她的大女儿，前年因为丈夫家暴，就跟丈夫离了婚，搬回来跟自己住。一个人出去挣钱，还要照顾家里，每天都忙到半夜才回来。结果又出了这种事，老人越说越痛心。吴桐便让他查看一下女儿的遗物中有没有缺少什么东西，看看你姐的肚子里缺什么。我姐项链没了。经过孟队核实，女人是枫丹公园的财务出纳马伟英。孟队此时怀疑2个嫌疑人，分别是马伟英家暴的前夫和发现尸体的老人。这2人都有可能是奸杀马伟英的凶手。把提取 DNA 的事交给河川后，孟队就来到枫丹公园找马伟英的同事询问情况。据同事所说，自从马伟英出事以后，保险柜的财务账本就全被烧了，而这个保险柜只有他和马伟英可以打开，所以同事认为马伟英的死并没有那么简单。紧接着，吴桐就开始提取保险柜上的指纹，孟队则调查起马伟英的办公桌，意外发现马伟英的电脑还上着锁。请你把电脑打开。我不知道他的电脑密码，密码只有马伟英一个人知道吗？胡院长也应该知道的。胡园长，胡院长有时候也过来看账，有几次马伟英不在，都是胡院长自己开的机。你是怎么看待胡园长跟死者的关系的？也没怎么看，都是大家私底下瞎议论的，我也是听他们说的。把电脑带回局里去。看来这胡园长跟马伟英的关系很不寻常，同事也不好多说什么，但意思已经大差不差了。说罢，孟队就将电脑带回警局，交由新来的小强破解，自己则来到胡园长所在的医院，意外发现这胡园长即便是生病住院，也元气满满的。孟队看到他在演出，就没有上去打扰，先是找到案发当晚值班的护士，询问晚上10点到11点之间有没有人外出过。结果护士听后直呼绝不可能，因为每天到夜里9点钟，住院部走廊的大门会准时锁上，不允许任何人外出，进出住院部的通道也只有这一条。了解完这些，孟警官前往住院部，见到了园长胡征。他告诉警方，马伟英这个人做事干净利落，公园里有难办的事都由他到局里运作。孟警官问胡征，马伟英一般到局里都找谁处理问题？胡征告诉孟警官，直接找的王局长，因为马伟英已经离异，所以他跟局长还有一段绯闻。这时，孟警官发现胡征正在用左手削屏幕，注意这个细节将成为破案的关键证据。回到警局后，小强告诉孟警官，马伟英的电脑密码已经被解开，电脑的日记中有他贪污受贿的证据。紧接着，孟警官又找到了局长王全胜，他告诉警方，自己确实和园林那边有业务上的往来，园林中有什么事都有胡征和马伟英出面解决，但是自己和马伟英之间是清白的。
孟警官告诉王全胜出事前，马伟英烧毁了所有的账本，企图掩盖他贪污受贿的事实。听完这些，王全胜表示这些和他一点关系也没有。这时孟警官又提出了一个疑惑，在出事那天晚上，马伟英曾经找过你，你们之间有没有发生过什么？王局长只是一味的陈述他没有杀马伟英，生活作风上的问题他却只字未提。没办法，孟警官示意小吴对王全胜的指纹和 DNA 进行采样比对。小吴告诉孟警官，经检测，保险柜上只有马伟英的指纹。他还在日记中揭发王全胜利用上下级关系奸污自己，而且还指使他做假账，贪污了大量的公款。因为马伟英忍受不了这种折磨，所以选择了服药自杀。他在案发当晚还在内衣和内裤上涂抹了具有迷惑性的香水，种种迹象又表明马伟英是在有意的勾引王全胜。但是他服下安眠药后却一个人跑到路边活活受罪，这不符合一个人自杀的逻辑行为。此时孟队长认为，既然是迷惑，又何来强奸一说？所以日记中的内容并不可信。现在怎么推断都好像存在着矛盾。无奈之下，何川只好调查那条项链。结果报案的大爷什么都不愿意交代，因为孟队早已检测过，大爷并不是侵犯马伟英的凶手，所以没必要对他说狠话。孟队便跟他讲了一通法律知识。这个东西要是扔在那儿啊，也许就会被看见的人捡走。如果这个东西的主人还活着，那顶多也就是算占个小便宜什么的。如果这个东西的主人要是死了，那这个东西啊，就换个叫法，那就叫物证了。清白了一辈子的人了，为了那么点儿闻着不香、握着不暖的东西，这不值当呢。你说呢？大爷听完，这才决定说出偷死者项链的事，的确是他干出来的。原来大爷在前天晚上就看到过马伟英，当时大概10点多钟，看到马伟英从出租车上下来，大爷以为他是会情人的，就没有太在意。结果第二天早上，意外发现马伟英死在那了。因为天色尚早，大爷就起了贪心。那辆出租车是什么颜色的？我也说不好，就是大街上比较常见的那种出租车，尾号上有个3字。这时小强又有了新情况，赶忙将孟队喊了出去，告知孟队马伟英体内的液体经过检验，跟王局的 DNA 完全一致。这下证据确凿，王局立马被带到警局。到了警局以后，王局也一改之前的官样，赶忙老实交代出他跟马伟英是在一场联欢会上认识的。因为公园里有很多事物，所以他们就逐渐熟络了起来。而马伟英也刚刚离婚，这让王局产生了很多想法。结果这些想法就在马伟英死的前一天全部实现了。据王局所说，案发当天，马伟英再次找到他，那么冷的天，穿了一件低胸衣，还挨着他坐在工位上。王局本来还能控制住，结果那股香水味让王局彻底失去理智。因为他身上有一股香气，让我神魂颠倒。他身上有股香气，他平时是从来不擦香水的，可是那天那股香气很有诱惑力。然后就在宾馆里跟他发生了关系。马伟英接到母亲的电话就自己离开了。之后王局还不要脸的表示，他发生关系后就回家了，并且他的孩子和老婆都可以作证。看到王局真不要脸的让妻子和孩子作证，孟队也只好相信他。可现在案情再次陷入僵局，无奈之下，孟队只好来到公园里散步。散步中突然接到一通小强打来的电话，得知马伟英的遗书并不是他死前写的，而是被人篡改的。是不是小强那儿又有什么新发现？就你机灵了。小强来电话说，他刚发现马伟英的电脑时间被人为的提前了4个月。那也就是说，马伟英的日记可能不是他本人写的，而是被人调整了电脑时间伪造的。但现在一切都只是推断，孟队便赶回警局，对整个案情展开分析。这时吴桐突然冲进来，告知孟队，马伟英在案发当晚接到过一通奇怪的电话，并不是他母亲打来的，而是从一个公共电话亭打来的。孟队听后赶忙询问电话亭的位置，结果发现是园林区的宿舍。园林局宿舍？王全胜住在那儿吗？不止王全顺，我通过户籍网查过了，王全顺、张会计、胡征，他们系统的好多老人都住在那儿。也就是说，死者在接到这个电话之后，就匆匆忙忙地赶到了和平桥头。那就是说，死者跟这个打电话的人有着不同寻常的关系。谁料河川这边也有了新情况。据河川调查，当晚送马伟英的出租车已经查出来了。据司机回忆说，当晚他对女乘客印象十分深刻，因为乘客一直跟人打着电话，对方还让他好好吃药。乘客乖乖的喝完药，就把药瓶扔在了窗外。孟雷听后，赶忙命令吴桐在司机描述的路线上寻找丢掉的那个药瓶，自己则再次来到医院。经过一番调查得知，这次案件很可能跟政治有关，因为竞选园林局一把手的候选人一共有2个人，一个是王局，另一个就是胡征，而且这2人年龄相当，实力也相当，且都是最后一次升职的机会。这个胡征啊，比我们看到的还会演戏。这时他们又发现住院不走廊门上的玻璃是刚换过的。路过的清洁大叔告诉孟队，前几天夜里
因为刮大风的原因，玻璃碎过一次。这时何川在楼下的垃圾桶里翻出了这些碎玻璃，并把这些玻璃带回了局里。经实验模拟，通过玻璃上的弓形花束痕迹，以及利用3·2定律，可以确定玻璃是被人从里面打碎的。同时，玻璃上面还留有嫌疑人的指纹。根据门扇的高度，打碎玻璃的人有可能是个左撇子。说到这里，孟队立刻联想到胡真曾用左手削苹果的画面。另一边，小吴正带着警犬沿着出租车司机走过的路线寻找马伟英丢弃的药品。功夫不负有心人，药瓶被找到了，但是瓶子的外包装却显示是营养药。小吴说，事发当晚10点左右，在公用电话亭给马伟英打电话的那个人，就是提醒他不要忘记服用这个药。孟队再次来到医院，见到了胡征。孟警官假借抽烟的借口，从火机和烟盒上提取了王全胜的指纹。通过技术处理，指纹的比对结果出来了，碎玻璃上的指纹与胡征的指纹完全吻合。孟队长认为凶手就是胡征，他为了与王全胜争夺局里一把手的位置，与马伟英合谋贪腐，用金钱运作关系。因为胡征又害怕马伟英影响自己的仕途，所以他就设下一个圈套。在案发当晚，他让马伟英利用美色勾引王全胜，与他发生关系。在这之前，他还把马伟英的营养药偷偷的换成了烈性的安眠药，这样既可以嫁祸于王全胜，又可以摆脱马伟英的纠缠，从而达到一箭双雕的效果。当他知道马伟英和王全胜发生完关系，离开宾馆之后，便将医院的玻璃打碎，逃出医院，来到园林宿舍附近的公用电话亭与马伟英联系，让他吃下所谓的营养药，并让他在和平桥头下车等他。目的是他想等到药效发作，使马伟英活活的冻死在野外。挂掉电话之后，他又来到园林局办公室，销毁了保险柜中的账本。他还修改了马伟英的电脑时间，并且伪造了日记，从而达到嫁祸于王全胜的目的。最重要的是，他忘了把调过的电脑时间再调回去。一系列的证据都指向了园长胡征，警方决定立即逮捕胡征。看到警方的到来，胡征和病友们做了最后的道别。他心有不甘地问孟队长，是哪个环节出卖了自己？孟队告诉他，你忘了把电脑的时间调整回去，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啊。案件到这里终于真相大白，等待胡园长的将是法律的严惩。